糖果出来闹连连，吐下糖果来给爷。因为最近东方戏哦，有抢到两位啊，真的做得讲，嘿，重量级的三国跟敖人啊，来到现场，然后还都讲，娘哎，做得老三国唱得好，还个有米西，首先要介绍位啊，也为真的做因闺女啊，推广三国的开路先锋，做得讲因三国家的泰诺傅参雄傅先生，啥好了？三国家创将欢迎王凤珠王先生，哦、老师想问一下，刚刚娘扮唱，少林寺就讲，哦，你唱无米西的，跟娘安讲。王凤珠小姐都讲出来了，哎呦，其实唱都感觉到，做嘛吃三个人也无。真的，哎呀，先生，我都讲，做嘛凤珠先生唱的，人也都，人也都唱的真的无用功啦。唔谈到佮，杂杂事按清楚，跟唔咩正经的事，细致的时候呢，佮特别细长。哦，天长的时间，看到非常刺眼，唔好顶啊，唱个像光一样的。哦，像有波浪，由上往下。对，也系做嘛个爱的三个，我用弦的来，唔用钢琴弹。显得样有方法来到个啊！哇，给他欣赏过个哎呦，风主欣赏，做得示范一下，用的来欣赏哦。哦，跟阿秋来一记啦哈。三国六冲哪来呀？闹连闹连哪？哇，后堂后堂。不说欣赏家嘅，哎呀，就是欣赏。所以讲，安尼嘅三国哈，创起来就系欣赏啲个最重要嘅位数哈。啊，有长短音，还有高大音，还有咧像浪水一样。爬波浪在地眼前，哎，真嘅样，弹起来就动有画面感。哎，像 wave。嘿啦嘿啦，哎，先生，弹讲啊吼，也除咗创三国，我有咩事，加个创词也动创嘅，系冇？也就有关。三国的本身，三国唔咩只有音乐性，三国还有文学性，文学性。平常时讲台湾人，佮唔会唱三国，佮用念三国也算一种，也算，佮人博三国，博三国。对，只要老一辈人佮会青岛的歌词，佮虽然唔会唱，但是我们还认为佮咩三国专家。哦，因为三国本身就是音乐老文学的结合体。我真见唐人的东南呢，我说呀，修辞呀，修辞，咩唐哎，有咩唐人讲哎，那个韩国三国好像修辞，那修辞有咩那个意思啊？哎，修辞就是如何把这个词句变成更美。哦，就讲像唐人讲，你这个人讲话哦，不加修辞，就讲你雕刻用哎，你的出胚要怎样恩用，要把它雕塑到更完美的意思。更完美的修辞，那第三个。非常讲究修辞，修辞还有其他像嘛个顾问，有嘛个意思啊？顾问哦，就是条条问你，那明明第一事情，哎要问你，明知故问。可比讲，托盘莫带，恩让办讲，万工莫带，个恩让办装。哦，啊，蜜神有莫带，蜜神啊，两面蜜神莫带，恩让办两。哦，啊，是办妹子来数卦。对，数卦就是现在不在黑呐，哎，通理呀，池塘的塘啊，通理摸水跟五难用，就是明明知道就没有，没有这样就不可以，但是我还是要故意最后引申到主题，哦，原来他那个东西对我是多重要。其实就是讲的铺垫呐，明底啊，好文章做的完成一个作品，还谈你讲还有嘛个夸张，夸张，那你懂多。装个夸张，我是最喜欢的。你最喜欢夸张吗？任何一个作品没有夸张的话呢，你就没有就不成作品。矮一宽属于模，没有夸张一点的，我就会打瞌睡。你欣赏做的黄的避风，哎，各位东西哈，夸张。一夸张了，阿哥不是唱排场，作顺神父啊。就是严爽，跟你才过年嘛，因为是严爽嘛，磨什么弯嘛，做苦事嘛，哈，作神神父是严爽，哎，那个人神父啊，啲荷包尖一下哦，几条嘅河水啊变盐塘，夸张，夸张，这就夸张，这就是夸张，对对对，哎，真嘅，先生家讲嘅吼，哎，都不能吃到冬天，但系三国就几嘅草木，像个地包包含了，白水出来，避风，夸张。你想到讲，我随时会作创作歌词，因为创作歌人本身就爱会做歌词，你这个修
词学要是不学的话呢，你顶多是识人牙会。哦，考试考试。哎，你唱，你唱，你唱那个。听听。听叫我们是唱山歌，双气山歌弹又多，慢才歌弹慢多，没唱哎。比较死，没有生命。弹慢歌，没唱哎嘛。嗯。哎，就比较死，没有。那就是那就是打油诗，没有意境的打油诗。是，给老师搞哎，捏出哎活山歌啦，唱嘛。我常常叫劝人家，就是说你学山歌一定要学到活的山歌，嗯，要有生命，对，要有生命，一种歌词，一种唱腔，没打中歌词，就同样的一种跳的，一种的唱法，千万不可以。还有，一种场面就一种歌词，你确定某各种歌词。啊，结婚要来唱丧宴，哎，丧宴要来唱送别，就要随机应变，见景生情。要在孩子活山歌，风烛情长出黑，活山歌字。莫给这么会得多，莫给这么会得多啊！你有史以来第一只金曲奖的山歌，他长你肯定长学问嘛。有啊，啊，一首会讲，一首安安会唱，真的是。像你，像你，你唱个三辈子没等到，哎呦，真紧哦！三辈子等不到啦，先当光棍，他下辈子就可以可以可以。哎，唐老师讲，下辈子就可以得了。你别羡慕我真紧哦，家都头班上哦，唐都落三国，三国字，你别安都好啊，哎呢，活化石的金曲奖歌哦，那都现场哦，给风烛欣赏，麦老你唱一首，同样做的贝尔塔恩哈加三国，加个米西，还有演唱技巧的平板，人家就有唱风烛欣赏。
山歌念此土地是一种老神法，由东城关乡的草根艺术，是由一位米福太师用米老酒来比方神法老艺术两扎神奇的关乡。我想啊，从山歌要供养爱娘，因为对神法的历练老体验，每三年中阿个原创的技巧无供养，创作来的米又得会下料，又得会下糖，各啥就有各啥的米食。